要让民间乡赤水地区以及南投市部分山区的农民在农作用水方面的问题能够永久的解决。南投县政府透过县级立委向中央争取经费，经过多次的协调，并且在立法委员许淑华的多方奔走之下，终于获得水利署与农委会补助经费1650万元，作为蓄水池与管路埋设的费用。这次的说明会由县府公务处处长简玉明主持，并由规划厂商透过投影片说明管线施作计划。由于赤水地区及南投市部分山区在农业用水方面十分不便，县府长久以来一直透过各种管道寻求中央补助，希望能够尽快解决农民用水问题。这次在立委许淑华的协助之下，争取到水利署与农委会的补助共1650万元，希望能够施设部分管线以帮助农民。许立伟表示，八卦山用水问题一直是民间乡以及南投市部分民众所关切的议题，这次与县长共同向水利署争取到1500万元、农委会150万元，共计1650万元的经费，希望能够改善赤水地区的农业用水问题。八卦山的用水问题一直是咱民间乡甲南投市民所关心的，尤其伫咱的民间乡真侪，也佫拢无水通用吼。所以讲淑华咧伫咱甲咱的县长吼来邀请到咱的水利署长甲咱的农委会主委，大家共同来探讨。经过几下摆协调，即卖咧甲咱的水利署争取到1500万，咱的农委会150万，拢总是1650万的经费。当然，县政府下久负担到400几万，总工程费拢总是2700万左右，要来改善到咱民间乡赤水甲德惠地区的用水的问题。今日有真侪咱的农民共同来出席，因为咱遮的农民拢是种地较侪吼，所以讲几乎咱用到用水的时间是非常的长。嘛基台讲会当借到这个部分来做改善，但是咧，咱即卖的经费敢若会使讲是着重在我们赤水跟竹围地区，也佫有真侪所在也袂来完成，所以讲咱甲即个计划来做一个设定，成为是第一个单位的一个申请哈。咱希望讲咱第二阶段会当伫咱的即个阶段正式来营运了，咱会当看到一个用水的成果。公务处长简玉明表示，这次来勘察 P18号水池，感谢许立伟的协助。县府原先提出申请的经费为4500万元，经过中央审查之后，中央希望能够先行活化 P18号水池，再试营运结果，再补助其他水池的新建。今天来赤水村哈这边来勘察那维尼的 P18 的水池，那这个部透过许立伟这边来协助争取农委会跟水利署这边来补助大概一共有1650万左右。当然我们提出申请大概有4500万，那经过中央审查符合他们的一个计划目的，希望我们的 P18 这边能够来先行活化，然后让我们能够收支平衡，是我们营运结果可能才会来继续来新建其他的一个水池。那基于这个部分呢，我们今天来到现场来勘察，也带我们农委会跟水利署的长官来现行了解我们这边的蓄水状况。当然刚才村长也有表达，希望我们除了 P18 之外， P17 跟 P16 这些水池也有很多农民需要来灌溉用水的使用，所以这个部分那我们就积极先行把这个依照中央原来这个一个思维补助的一个逻辑，那我们尽速把 P18 来做完成。那我们也会继续透过相关的单位跟也请立委来大力继续协助，那针对我们后续的一个水池的一个开辟来争取补助，那希望地方能够来支持。那当然我们要埋设水管也需要地方来农民的协助，因为埋设水管部分要使用到农民的一个土地对啊，需要底下的参头来带咱的水供这个部分当然需要大家来共同努力，希望这个我们的八卦山旱灌能够现有的设施能够来尽速来活化。八卦山高地旱作灌溉面积共4171公顷，其中民间乡灌溉面积高达3218公顷。由于全区是独立丘陵台地，无法以自然重力引水灌溉，目前农民需远运购水，抽取地下水或进阶自来水灌溉。
除了增加农作成本之外，也严重影响作物品质。因此，县府希望能够尽速为农民解决用水问题，以减少农作成本，提高产物品质，以创造双赢局面。